如果你化浓妆显老，化淡妆又没精神，一定要试一下野子美商业说的法式冷艳妆，这两步别划走。野子能跳出95小花堆里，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有男生一样立体的五官，还有英气浓密的野生眉，直接用睫毛打底向上梳，就能有这一种毛流感非常自然的野生眉毛了。发了100张法式妆，最让人惊艳的就是嘴唇。也指这个出圈照也是因为唇色加持美上天了。法式经典的正红色真的是 YYDS， 所以选了丝芙兰唇釉01樱桃红这个色号。也指稍稍有点 M 唇，我们用唇刷沾取唇釉，在唇角这个位置由内往上提，直接拉到唇峰位置，最终这个位置有点凹陷，建议大家用遮瑕笔修饰一下唇周泛污又或者画过界的地方，整个上唇的形状就出来了。很多人嘴角下垂比较显老，一个小诀窍就是沿着下唇峰往上走这一条线，往外再拉出一点点，就能有这一种减龄微笑唇的效果了。01这个色号是真的觉得涂上就是气场全开，虽然是哑光，但是不显唇纹，放着那种高级的丝绒感，关键就是很持久，成膜之后哪怕喝水也不会沾杯。除了01，丝芙兰的这几支也是随涂随好看。其实法式妆容的要点呢就两步，眉毛加唇妆，学会了你也能流量美貌两手抓，赶快学起来。跟他们一张 tips 给他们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am 天创，这里是我 YouTube 唯一官方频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请大家多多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多多点赞分享我的视频，不要忘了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最新的美妆 tips 了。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